信号才会比较好。对讲，我记得广州那个音乐茶座开放的时候啊，月华街第一天，哇，那时候5块5毛钱，5毛钱那么便宜、啊。那时候刚刚改革开放，月华街的文化站呢、啊，那个音乐茶座，5块5毛钱。音乐茶座里都有什么？就是你里面会放歌来听？放歌啊，喝茶、啊，在这里听。您还是挺懂生活的嘛、啊，除了工作之外，把时间安排得很满呀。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啊，几个都年轻，还没有结婚是吧、啊？那时候流行打扮成什么样？就喇叭裤之类的了吗？啊、长头，你以前留长头发呀？那个时候上访港台明星那些了，那个录音机啊。两个大喇叭，那个4500那个，哎，是真的有人可以扛着吗？啊、扛着在大街上走吗？啊，那是邓丽君那首歌、啊、唱到甜蜜蜜、啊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感觉那时候可是真开心哈，开心的时候多一些。